看到冯潇霆青涩的脸庞，仿佛让大家一跃回到了风华正茂的青春年代。比赛开场之后，中国队率先利用德国队的失误展开了攻势，陈涛顺势沿自己的左前方带球突破，最后在躲过滑铲之后被第二名防守队员绊倒在地。又有别的队员想上来参与，陈涛摆了摆手，看来信心显得很足。卢林也向后退了几步，到底谁来打？球进了，1-0。这是陈涛本届世青赛第二个进球，也是全队的第10个进球。不过中国队的领先优势并没有保持多长时间，短短一分钟之后，德国队通过右侧的突破将球传中至门前，而门将杨成的接球失误直接酿成了大错，最后被对方抓住空门机会扳平了比分。随后中国队通过中场的长传寻找机会，陈涛随即在与对方后卫的争抢中占得先机，而此时的德国队对陈涛采用了三人包夹的战术，由此可见对方在赛前应该是做足了功课。最后陈涛的传中被形成封堵之后，中国队的此次进攻也就告一段落。几分钟之后，德国队在完成断球之后就地展开了快速反击，而中国队的造越位失败几乎让对方获得了单刀机会，好在门将杨成通过合理的站位挡出了对方的射门，也算是对刚才的失球将功补过。上半场比赛第18分钟，天才少年郜林展现了出色的护球能力，这次在禁区内被对方后卫绊倒之后，主裁判果断地判给了中国队点球机会。虽然对方的动作看上去不算太大，不过的确是碰到了郜林的支撑腿。从乌克兰的比赛，他罚中一个点球，今天开场3分钟他已经罚中一个任意球了。面对对方身高1.89米的门将阿德勒，随后郑涛的受伤让球队暂时少打一人，而德国队正是利用这一间歇再次将比分扳平。上半场比赛的整个过程真是跌宕起伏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中国队的两粒丢球都源于左侧的防守，中国队随后在前场左侧形成了一波攻势，申花小将郜林再次展现了出色的护球能力，这次面对两名防守队员依然能够将球摘出。不过中国队的此次进攻并没有创造出较好的得分机会，最后由崔恒在仓促之下完成了一脚远射。比赛第36分钟，陈涛用一记教科书般的彩虹过人戏耍了德国后卫，主裁判也是毫不留情地对犯规队员出示了黄牌警告。由于中国队的防线在比赛中采用的是造越位战术，所以德国队就频繁地通过长传的方式来寻找机会。下半场开场不久，对方沿左侧完成的进攻险些造成郑涛的自摆乌龙，随后中国队同样通过长传将球发展至左侧，卢林在完成停球之后与陈涛形成了串联，与同龄段的德国队员相比，我们的技术完全不落下风。最后替补上场的赵旭日调整之后的远射可谓是四大力臣。比赛第63分钟，德国队的长传进攻并没有形成威胁，然而谭旺松的回顶失误直接送给了对方绝佳的得分机会，这次又是门将杨成用脚化解了禁区内的陷阱。对方在短时间内接连完成了两次攻势，当然进攻发起的方式还是一成不变，这次的长传造成了中国队门前险象环生，与此同时天才也示意了进攻方的越位。一分钟之后，中国队利用角球机会还以了颜色，郜林在前点的甩头攻门极具威胁。比赛的节奏非常之快，德国队这次通过右侧的传中掀起了波澜，而中国队的左路防守也确实存在不小的问题，赵一脚的上场给中国队的进攻重新带来了活力。比赛第73分钟，他在禁区弧顶的低射考验到了门将阿德勒，陈涛随后主罚的角球被对方解围出禁区之后，赵旭日顺势完成的大力抽射狠狠地击中了横梁，德国队算是逃过了一劫。随后德国队再次在我们的左侧找到了机会，队长冯潇霆则迅速地绕到了对方前锋的身前，最后也是对德国队在禁区内的强点队员形成了干扰。比赛第81分钟，陈涛面对后卫的贴身盯防，牢牢地控制住皮球，右侧的队友在此时已经形成了空位，不过陈涛并没有将球转移至远端，随即在吸引防守之后选择了沿外线突破，而最后的处理方式也成了球迷津津乐道的一个名场面。
比赛第87分钟，赵旭日沿后场上演了一次长途奔袭，虽然皮球在途中遭到了对方的破坏，但并不影响中国队完成此次进攻，只可惜陈涛的头球攻门被门将阿德勒奋力化解。纵观全场比赛，中国队在数据方面还稍占优势，然而在比赛临近结束的时候，德国队利用我们左侧防守的软肋找到了机会，最后被四号马蒂普头球破门完成了比分的反超。主教练克劳琛随后直接换上董方卓和邹游全力进攻，下半场伤停补时阶段，陈涛在对方的包夹之下受伤倒地，不过主裁判并没有判给我们任意球机会，中国队最终也是以2-3的比分憾服德国。